咁多位 Jessica 嘅读者，大家好！我哋今次好荣幸邀请到张正初嚟到做我哋嘅五月 Cover Girl。Hello， 正初你好。Hello， 你好。现实生活中嘛，我们自己也有很多的角色，你会说哦，比较喜欢自己什么样的角色吗？像是妈妈的女儿啊，什么样的角色你自己是最喜欢的？我比较喜欢工作中的我自己啊，因为我生活中可能比较内向一点，然后性格可能没有那么健谈，然后有的时候有点害羞，然后就跟人接触也是会紧张，因为不太习惯，然后就是还是有一点心理障碍。但是我在工作中的时候，就跟大家相处的时候，我的状态是特别特别有活力的，特别特别那个 energetic， 就是跟生活中平常的那个看起来特别蔫的我不太一样啊。我知道你之前是为了工作嘛，特地去了纽约去留学，回来之后心态上或是真的演绎上面最大的改变是在哪里呢？其实就希望能够体会到那种自由和表演的意外的感觉吧，就是能够让人觉得哎出人意表的那种表演，然后所以其实我才去可能又去纽约上学啊什么的，其实就是希望能够到达我或者能够触摸到我认为比较好的那个表演状态。就像无双，我去发哥的片场探班嘛，然后因为监制也是 Rano， 就是也是黄斌，然后我们就在说哎呀，其实当时拍的时候就跟玩一样，特别特别轻松啊。其实跟我自己的表演状态其实发生了改变有很大的关系，就是很多时候其实把人物要什么想清楚之后，其实到了现场就很自由。其实我前几天看到静初的微博上有说去爬山，私底下其实是比较活泼吗？还是也是比较喜欢运动的人呢？我喜欢运动，就是因为我平常比较蔫儿，也比较容易多愁善感，然后运动就能让我比较积极吧。那私底下的话，穿搭其实会比较偏向什么风格？私底下，我觉得我比较适合比较简单的。其实我比较喜欢中性一点的，比如说衬衫啊、T 恤啊、小皮衣啊什么的，就是可能中性一点的衣服显得我的轮廓比较好像比较清理一点啊，所以其实基本上都很，我的衣服都很简单，或者很多连衣裙什么可能都是一 one piece 那种一个颜色啊，或者廓形啊什么就很简单的，对对对。然后今年因为我觉得其实还是挺多复古的那个哈风潮的，所以可能我以前很多我不太敢尝试的，比如说会试一些粉色啊、灰粉啊、淡淡的或者一些蓝，我也会试。对，今年我觉得可以清新一点，然后小复古一点。对